一起来看精彩短剧《苏小姐她不装了》故事解说。7年前，苏清渊身为苏家唯一的珠宝继承人，手握顶尖设计天赋与优渥家世，可他偏偏为一无所有的顾成玉，与疼爱自己的爷爷彻底决裂，甘愿隐姓埋名，放弃豪门生活，陪着顾成玉白手起家，艰苦创业。爷爷痛心疾首，放出狠话，执意嫁给他，就永远别再踏回苏家大门。即便被至亲断绝后路，苏清渊依旧初心不改，倾尽毕生设计功底，拿出珍藏的珍稀原石与原创手稿，硬生生将顾成玉的小小工作室扶持成如今业内顶尖的顶流珠宝上市公司。就在苏清渊准备坦白自己的苏家继承人身份，给7年的陪伴一个圆满结局时，变故悄然发生。他有一间专属私人设计室，7年来从不对外开放，存放着他所有的珍稀原石，未公开手稿，是独属于他的私密空间。顾成玉多年来一直恪守规矩，从不让任何人踏入半步，可这份专属底线却在苏清渊重回公司的第一天彻底被打破。这天，苏清渊回到久违的设计室，意外发现里面站着一个陌生女人。顾成玉见到突然出现的苏清渊，神色略显诧异，对方率先开口，客气称呼她苏姐。自我介绍是顾成玉新聘请的首席设计师徐婉欣。徐婉欣解释，顾成玉说苏清渊很少来公司，这间设计室长期空置浪费，特意安排他临时入住使用。苏清渊瞬间心如明镜，7年不破的规矩一招破例，只因徐婉欣的侧脸酷似顾成玉多年念念不忘的神秘金牌设计师 K。 看着眼前鸠占鹊巢的新人，苏清渊心底满是悲凉。他冷冷告诫徐婉欣，私人专属空间哪怕空置闲置，也轮不到外人随意闯入占用。徐婉欣立刻摆出委屈无辜的姿态，连忙辩解自己并非有意冒犯，只是原有工位狭小拥挤，顾成玉心疼他工作不便，才特意通融，自己从未有过僭越的心思。话音刚落，苏清渊一眼瞥见他脖颈上佩戴的饰品，那是自己的祖传胸针，意义非凡。他当即出声质问，为何徐婉欣会佩戴属于自己的私人物品？徐婉欣坦然回应，下午公司要拍摄新品宣传大片，顾成玉觉得这枚胸针质感高级，气场十足，特意借来给他撑场面，弥补新人气场不足的短板。说完，他态度愈发随意散漫，让苏清渊有事直说，自己手头稿件工期紧张，耽误不得，全程没有半点归还物品，主动离场的歉意。苏清渊不再废话，语气强硬地命令他立刻离开自己的设计室。顾成玉见状，立刻上前打圆场，劝说苏清渊不要较真，称徐婉欣刚入职，工位简陋，临时借用几天只是小事，新工位落实后就会搬走。但苏清渊态度坚决，没有丝毫退让，重申让徐婉欣立刻离开。徐婉欣立刻装作懂事惶恐的模样，低头道歉认错，随后收拾东西准备离开。苏清渊冷冷提醒他，不许再随意触碰自己的私人物品。紧接着，他看向顾成玉，告知自己下午要接女儿念念回家，公司的烂摊子让他自行处理干净。待徐婉欣走后，顾成玉立刻放软态度道歉，解释这枚胸针苏清渊已经闲置大半年，自己只是临时借用一次，没提前报备是自己的错，希望苏清渊不要小题大做，生气戒怀。苏清渊满心寒意，字字诘问顾成玉，7年坚守的底线，从不让任何人踏入自己的设计室，偏偏在他回归公司的第一天就为一个新人破例，这真的只是无关紧要的小事吗？可顾成玉依旧不以为意，只觉得他是吃醋闹脾气，无理取闹，不过是一次简单的工作安排调整。苏清渊坦言，自己从来不是吃醋，而是彻底心寒。如今顾成玉已是上市公司总裁，身边趋炎附势的女人只会越来越多，他这种模棱两可、毫无边界的态度，只会给旁人钻空子的机会，长此以往，迟早毁掉两人的婚姻。顾成玉见状，立刻郑重安抚，发誓苏清渊和女儿念念永远是他的第一位，自己绝不会和任何人越界。苏清渊看着他诚恳的模样，选择再信他一次，明确要求他从即日起必须和徐婉欣保持绝对距离，杜绝一切误会与越界可能。顾成玉当即满口答应。没过多久，下属送来一枚精致的钻戒，这是苏清渊亲手设计，耗时3个月打磨的念念之心，是专为女儿准备的6岁成长礼，裸石精选，工艺独家，市场价值高达800万。徐婉欣见到钻戒瞬间满眼艳羡，恰逢当天是她的生日，她顺势感慨自己一直没能买到合心意的钻戒。顾成玉这时发现徐婉欣走路姿态别扭，询问后得知她不慎崴脚，徐婉欣故作柔柔委屈，称是昨日惹苏清渊生气，自己满心愧疚，心神不宁，才意外受伤，默默塑造隐忍懂事的形象。顾成玉心生怜惜，自认昨日安排不当让他受了委屈，见他真心喜欢念念之心，
当即大方转手，将这枚价值不菲的亲子成长礼送给他当生日礼物，还主动提出亲自陪他参加当晚的生日会。徐婉欣假意推辞，声称这是苏清渊和念念的专属礼物，自己不能僭越。可在顾成玉的坚持下，最终欣然收下，满心欢喜的道谢。得知一切的苏清渊彻底心冷。顾成玉昨日才郑重承诺划清界限，转头就违背誓言，偏心纵容，不仅用女儿的专属礼物讨好外人，还亲自陪对方过生日，拍下亲密合照。这一刻，苏清渊彻底看清了他的偏袒，暗自决定，既然是顾成玉率先背弃承诺，打破底线，自己便再也不必顾念7年情分。身边知情的工作人员无不惋惜，纷纷告知顾成玉这枚钻戒的珍贵，可他始终不以为意。苏清渊当众质问徐婉欣，身为公司在职员工，连像样的首饰都买不起，非要抢夺自己女儿的成长礼撑场面吗？消息传开后，公司同事议论纷纷，大多误会苏清渊小题大做，当众刁难新人。徐婉欣顺势扮演受害者，假意解释当天只是公司庆功宴，自己只是顺带过生日，恳请苏清渊大度释怀，甚至放低姿态，表示若苏清渊不肯原谅，自己可以当众下跪道歉，靠着示弱博取全员同情。顾成玉当众偏袒徐婉欣，指责苏清渊斤斤计较，扬言不过是一枚戒指，他可以重新购买，没必要得理不饶人。他还为徐婉欣辩解，称其刚为公司谈下苏氏渠道大单，功劳卓著，用一枚钻戒奖励功臣合情合理。周围不明真相的同事纷纷附和，甚至揣测苏清渊是产后情绪不稳，无理取闹。徐婉欣继续卖惨示弱，主动提出愿意全额赔偿钻戒，进一步烘托自己的懂事大度，反衬苏清渊的强势刻薄。顾成玉顺势劝说苏清渊私下解决矛盾，不要当众为难员工。众人的误解，徐婉欣的挑衅，顾成玉毫无底线的偏袒，彻底耗尽了苏清渊的耐心。他当众表态，自己从不在意旁人非议，但顾成玉的偏心纵容已经彻底超出他的忍耐底线。既然徐婉欣口口声声愿意赔偿，这枚钻戒定制造价800万，他要求对方次日全额赔付到账，资金不足可以向在场同事求助。800万的巨额赔偿让徐婉欣瞬间崩溃，当场哭着哀求苏清渊放过自己，坦言自己就算砸锅卖铁也无力承担。顾成玉再次出面求情，承认自己不该随意转送礼物，酒后乱拍照，反复强调自己和徐婉欣毫无越界关系，恳请苏清渊手下留情。苏清渊最后给了顾成玉一次机会，表明此事可以既往不咎，但他必须彻底收起对徐婉欣的特殊心思，如若再犯，代价他绝对承担不起。风波平息后，顾成玉毫无反思，反倒私下觉得苏清渊强势苛刻，认为徐婉欣单纯无辜，甚至归咎于苏清渊产后激素不稳定，是自己没有照顾好她的情绪。苏清渊心灰意冷，认真询问顾成玉是否还爱自己。顾成玉立刻发誓会一辈子善待他和女儿。苏清渊选择最后一次相信他，转头便依规下达辞退通知，开除屡次越界、心思不纯的徐婉欣，承诺足额结算薪资与赔偿，告诫他好自为之。徐婉欣得知被辞退，瞬间慌乱不已，一边哭诉家境贫寒，这份工作是唯一生计，一边又故作懂事，主动提出离职，不愿连累顾成玉，让他左右为难。这番操作彻底激怒顾成玉，他当场怒斥苏清渊滥用职权，公报私仇，随即下达处罚通知，撤销苏清渊的设计总监职位，收回所有设计签字权限，破格提拔徐婉欣为设计部负责人，同时立下新规，公司所有人事任免必须经他本人签字批准，杜绝任何人擅自做主。张特助只能恭敬遵令。顾成玉转头怒斥苏清渊赶尽杀绝，无端针对无辜之人。苏清渊满心悲凉，逐条细数徐婉欣的过错：私闯专属设计室，盗用传家胸针，侵占女儿贵重成长礼，桩件都是对方越界犯错，到头来却成了自己容不下外人。徐婉欣假意劝阻，声称都是自己的过错，不愿让二人争吵。顾成玉愈发维护他，强硬告知苏清渊，徐婉欣的职位已定，公司事务从此轮不到他插手。苏清渊彻底心寒，质问他是否要为外人与自己翻脸。顾成玉态度决绝，认定苏清渊无理取闹，宣布两人正式分居，自己搬去公司居住，眼不见心不烦。家中的林姨见状，连忙带着年幼的念念回房关门，不忍目睹夫妻决裂的场面。7年相伴的情分，抵不过一个酷似白月光的替身。顾成玉的偏心与绝情让苏清渊彻底失望。不仅如此，顾成玉还放下狠话，若是苏清渊再针对徐婉欣，两人直接离婚。徐婉欣则故作体贴，扬言会代为照顾顾成玉，彻底惹怒了苏清渊。
被他厉声呵斥离场。此刻的苏清渊彻底看透了这段变质的婚姻，破镜难圆，覆水难收。既然顾城玉执意抛妻弃女，偏爱外人，他便不再忍让，决定亲手收回自己赋予他的一切，让他为自己的绝情付出代价。接下来的整整2个月，顾城玉彻底不归家，无视年幼的女儿，对妻女毫无半句问候，整日与徐婉欣出双入对，形影不离，用冷暴力彻底斩断了最后的情分。苏清渊不再抱有任何幻想，立刻联系工作人员，下达2道重磅指令，全面收回自己对成玉珠宝所有设计的专利授权，彻底终止苏氏集团与成玉珠宝的全部渠道合作。工作人员再三提醒，一旦生效，12小时内公司将全线停售，供应链断裂，资金链崩盘，彻底陷入绝境。苏清渊态度坚定，毫不犹豫，直言就是要让他亲手打造的公司彻底崩塌。同时，他让人拟定离婚协议，按婚前协议分割财产，全力争取女儿念念的抚养权，无需顾城玉承担任何抚养费。此时的顾城玉正沉浸在公司10周年晚宴的荣光之中，接受着众人的祝贺，享受着事业巅峰的风光。宾客们纷纷夸赞新款高定设计惊艳，还吹捧徐婉欣功劳卓著，是他谈下苏氏渠道，才有了这场盛大晚宴，笃定他很快会顶替苏清渊，成为新任老板娘。苏清渊静静看着意气风发的顾城玉，心中毫无波澜，暗自决定，这场晚宴落幕，便是2人7年婚姻的终点。就在晚宴进行之际，徐婉欣的母亲和弟弟突然闯入场内，态度嚣张跋扈，2人直言是顾城玉特意邀请，随后肆意嘲讽苏清渊常年居家，毫无见识，只会挥霍男人钱财，还大肆吹捧徐婉欣优秀出众，处处贬低苏清渊。苏清渊瞬间明白徐婉欣毫无分寸，肆意越界的根源，冷脸警告几人安分守己，否则立刻呼叫保安将他们驱逐出场。僵持之际，苏清渊突然发现女儿念念不在身边，连忙追问之下得知顾城玉刚刚抱走念念，说是带孩子去后台看珠宝。他心中警觉，立刻快步赶往后台。后台之中，顾城玉陪着念念玩耍，徐婉欣贴身相伴，伸手触碰念念的满月纪念手链。混乱之间，徐婉欣不慎失手，将这条珍贵的手链摔碎在地。这条手链是苏清渊耗时3月亲手设计打磨的满月礼，主钻是母亲遗留的唯一遗物，意义与价值无可替代。看着受惊大哭的女儿，碎裂的纪念手链，苏清渊厉声质问徐婉欣为何故意为之。徐婉欣立刻泪眼婆娑，委屈辩解只是失手无意为之。她的母亲当即上前护短，直言不过是一条普通手链，小题大做。当众撒泼的是苏清渊，一家人颠倒黑白，声称是苏清渊突然呵斥，吓到徐婉欣才导致失手，将所有过错尽数推给苏清渊。而顾城玉依旧选择偏袒外人，轻描淡写的表示可以重新买10条手链补偿孩子，指责苏清渊太过较真不懂事，非要在10周年晚宴的重要场合闹场。女儿受惊吓痛哭，珍贵遗物被毁，顾城玉全程视而不见，只顾维护徐婉欣，彻底耗尽了苏清渊最后一丝期许。他坦言自己本想顾及公司与女儿的情面，留最后一丝体面，可顾城玉的所作所为让他彻底死心。苏清渊当众细数顾城玉的过错，为了徐婉欣与自己反目，频繁相伴看展、出差、独处工作室，对妻女不闻不问，冷漠至极。在场宾客纷纷议论，嘲讽顾城玉身为注重口碑的设计师总裁，却深陷替身执念，行事极其不体面。顾城玉恼羞成怒，强行辩解这是夫妻矛盾，与徐婉欣无关。可苏清渊早已心死，冷静吐出离婚2字。顾城玉错愕不已，坚决不肯接受，反复辩解自己从未实质性出轨。苏清渊冷冷回击，无实质性出轨不代表他毫无过错，毫无边界的偏袒，明目张胆的偏爱，无视妻女的冷漠，早已让他彻底恶心厌烦。他再次质问顾城玉荒废正事，抛妻弃女，纵容外人登堂入室，摆明了要替换自己的位置，难道还不算背叛婚姻？顾城玉依旧不知悔改，辩解邀请徐婉欣家人只是为了嘉奖功臣，考量工作。这番说辞让苏清渊倍感讽刺，他当众揭穿真相，众人追捧的苏氏渠道根本不是徐婉欣谈下的，是自己当初特意铺路，准备赠与顾城玉的助力。全场哗然，徐婉欣和顾城玉都拒不相信。徐婉欣还假意劝说苏清渊不要因寺院毁掉上千员工的生计，抢占自己的功劳。顾城玉怒斥苏清渊胡闹，勒令他立刻跟自己回家。苏清渊不再多余辩解，当众开始倒计时。3秒过后，成玉珠宝全线爆款产品瞬间停售，平台瘫痪，供应链彻底断裂。
他收回了所有专利授权与渠道合作。在场众人终于确信，苏清渊就是苏氏集团影视的唯一继承人。即便大局已定，顾成玉依旧心存侥幸，强行安抚众人是虚假造谣。徐婉欣也顺势抹黑苏清渊，称他因爱生恨，买通营销号散布假消息，只为发泄私愤，毁掉公司。顾成玉更是愤怒质问苏清渊，是否要亲手毁掉他7年的心血。话音刚落，公司法务紧急通知，苏氏正式发函切断所有合作 ，K 工作室专利收回文件生效，公司彻底停摆，濒临崩盘。危机当前，顾成玉依旧没有反思过错，反而试图妥协求和，提出自己搬回家居住，希望苏清渊停止针对徐婉欣，安心居家带娃，不再插手公司事务。这番自私浅薄的想法，让苏清渊彻底看清了他的本心。他始终以为自己的所有反抗，只是为了逼他回家。苏清渊明确告知，自己想要的从来不是他的妥协，而是彻底离婚。顾成玉又气又无奈，认定他只是任性闹脾气，提出无理条件，只要苏清渊安分居家，不插手公司事务，两人就既往不咎，好好过日子。苏清渊冷笑回击，直言他只想把自己圈在家里做免费保姆，可他的人生从来不需要依附任何人。随后，苏清渊拿出早已签好字的离婚协议书，明确婚前财产各自归属，女儿抚养权归自己，无需顾成玉支付任何抚养费。顾成玉这才意识到他是铁了心要离婚，坚决不肯签字，强行拉扯他回家沟通。拉扯间不慎弄疼苏清渊，他连忙松手道歉，承认自己2个月来故意冷战不归，只是气他揪着徐婉欣的事不放。他拿出出差带回的礼物赔罪，再三承诺会好好陪伴妻女，尽到责任。苏清渊心如止水，平静细数所有委屈。他一次次给过他悔改的机会，可每一次徐婉欣越界挑衅，他永远偏袒外人，从未顾及过他的感受，心疼过他的委屈。他直白戳破他的心思。他明知徐婉欣爱慕自己，刻意模仿设计师 K 博取关注，却心安理得享受这份崇拜，借着缅怀白月光的执念，装傻偏爱替身。苏清渊坦言，信任破碎便再也无法复原，离婚是最好的结局。顾成玉依旧不肯放手，反复辩解自己没有实质性背叛。为彻底斩断他的念想，苏清渊故意坦言，他冷战陪伴徐婉欣的2个月里，自己也和旧时相聚叙旧。家中陌生的西装让顾成玉瞬间暴怒，认定苏清渊背叛了自己。苏清渊淡然反问，只允许他缅怀白月光，偏袒替身，不许自己与旧时重逢，让他好好体会一次被辜负、被背叛的滋味。顾成玉气急败坏，放狠话称他离开自己一定会后悔。苏清渊不再纠缠，当即联系爷爷，表明自己决定离婚，愿意回归苏家继承家业。爷爷满心欣慰，全力支持孙女，承诺护着他和念念，还告知他将在苏氏年度大赛上正式公布他的继承人身份。同时，爷爷通知一直苦等他、与他有娃娃亲的陆燕慈，亲自前往云城接他回归。苏清渊安排林怡次日一早收拾行李，带念念先回苏家老宅，自己处理完离婚与公司收尾事务，便立刻会合。林怡满心心疼，叮嘱他切勿过度劳累。另一边，坐稳设计总监位置的徐婉欣愈发嚣张跋扈，当众宣称是顾成玉查清真相，罢免苏清渊，自己名正言顺接任职位。有员工不服他模仿上位，窃取功劳，徐婉欣立刻出言威胁，手握人事实权，谁敢作对就直接开除谁。苏清渊重回公司，面对物是人非的场景和徐婉欣的耀武扬威，全程淡定从容。徐婉欣故作大度，嘲讽苏清渊脱离职场毫无价值，是自己求情才为他争取到助理岗位。苏清渊淡淡回击，直言他费尽心思抢来的总监位置，下一步觊觎的便是总裁夫人之位，让他好好努力。随后他吩咐张特助办理离职手续，购买冰美式，全程毫无落魄之感。工作人员最后确认专利收回事宜，苏清渊态度坚决，确认执行。离职后的苏清渊依旧被徐婉欣刻意刁难，勒令他打扫办公室、擦拭设备，还让他下楼购买无糖冰美式，以助理身份伺候自己。苏清渊坦然照做，将咖啡送到徐婉欣面前后，直接将咖啡泼在他脸上，冷漠直言让他清醒一点。徐婉欣气急败坏，出言羞辱苏清渊是二手身份，毫无骄傲资本，若不是自己出现，他早已留不住顾成玉。苏清渊冷静回击，层层撕开他的伪装。成玉珠宝的崛起，全靠自己的设计功底与苏氏资源扶持。徐婉欣一无家世，二无能力，三无资源，只会攀附依附，装柔弱博同情。所谓的苏氏渠道功劳，也是自己一手铺垫。
说完，他直接抬手给了徐婉欣一巴掌，教训这个屡次越界、肆意挑衅的女人。顾成玉赶来后，第一时间安抚徐婉欣，丝毫没有询问前因后果。徐婉欣继续假意示弱，为苏清渊辩解，包揽过错。顾成玉愈发愤怒，当众斥责苏清渊任性无礼、仗势欺人、无端针对功臣。苏清渊看着双标虚伪的两人，只觉得无比恶心，当众质问顾成玉：偏袒外人，漠视妻女，是非不分，根本不配为人夫、为人父。他放下最后通牒，当日若不签署离婚协议，次日便正式起诉离婚，同时起诉成玉珠宝侵权，追究盗用自己设计的全部法律责任。迫于压力，顾成玉气急败坏签下离婚协议，笃定苏清渊日后必定后悔。苏清渊淡然表态，自己绝不后悔。就在离婚手续即将敲定之际，苏清渊收到紧急消息，徐婉欣的母亲和弟弟带着装修工人，强行撬开他蓝湾私人工作室的大门，肆意打砸家具、墙面、柜子，还打算撬开保险柜盗取首饰，扬言要将这间婚前私产改成徐婉欣的专属设计师。工作人员无力阻拦，一行人肆意损毁私人物品。徐婉欣的弟弟嚣张放话，整个公司都是顾成玉的，一间工作室不值一提，自家姐姐即将成为老板娘，占用此处是理所应当，还打算将保险柜首饰全部取出，当作徐婉欣的嫁妆。看着对方得寸进尺、肆意践踏自己底线的行为，苏清渊彻底放下所有情面。这间工作室是他的婚前私产、私人净土，如今被人恶意损毁，绝不姑息。他立刻安排司机前往现场，同时报警处理私闯民宅、故意损毁贵重财物的行为，涉案金额超200万，坚决依法追责到底。